鸿海创办人郭台铭今天到了桃园大溪老街，人气非常的旺。中午还到了国民党地方重量级人士杨敏胜创办的敏胜集团，不少党籍立委、地方人士到场，拔庄意味浓厚。至于新北市长侯友宜在上午出席土城三元宫绕境活动，但是呢，三元宫管理人黄永吉在致辞时突然间怒批郭台铭的资产有八成都在中国，还说他对土城没有什么贡献，让一旁的侯友宜听了好尴尬。哎呀，最天底下最温馨的照片。把康乃馨送到民众手上，郭台铭下午现身大溪老街，人气旺，短短50公尺就走了半个小时。我想今天行程那么多会累吗？你看我会像会累的人吗？我48年来平均都做到15到16个小时，6岁没有。要合照，要自拍，郭董来者不拒，摊贩邀请也直接停下来品尝小吃，一整天桃园走透透。国民党立委万美玲也现身景福宫，但是否相挺，美玲说中午郭董更直奔国民党地方重量级人士杨敏胜创办的敏胜集团，拔庄意味浓。阿明都算到桃园，第一站一定要到敏胜医院来，办我们杨创办4年前也是如此。请跑各地展现好体力，争取国民党2024总统这张门票。郭董很卖力，而另一头，2024，积极请跑基层的侯友宜周末也没闲着，出席土城三元宫绕境，就像造势活动。庙方致辞也很挺。这个郭先生哦，他资产83%在中国，你想他为哪一国呢？爱多地方投钱哦。这个事情呢，我们今天是来逛街的，我找机会一定跟大家好好说明。就怕被抹红，郭台铭赶紧为自己辩护，但一旁侯友宜超尴尬，赶紧挥手制止。郭侯争取党内征召出现，但兄弟登山互不相让。记者许秋明、林柱强，新北桃园采访报道。